台铁太鲁阁列车发生事故，不少医护救灾人员第一时间赶到现场，其中花莲慈济医院执行长也是参与现场救治医生之一。林俊荣他表示说，曾经参与救援过两年多前普悠玛翻车事件相比，这一次的车厢呢被挤压在密闭隧道里头，加上隧道漆黑，更增添了救援上的难度。台铁408次太鲁阁号列车2号发生事故，第一时间赶抵现场的医护救灾人员包含了花莲慈院执行长林俊龙。林俊龙表示，这一次事故主要原因是现场救护工作有相当大的难度，除了轻伤旅客可以自行爬出车厢以及隧道，中重伤患者都是挤在车厢内，根本没有办法移动。抢救上有一定的难度，再加上它是卡在隧道里面，所以只有他自己能够行动，能够爬出来的，第一时间里面我们可以救，所以第一批出来都是比较轻伤的，稍微割伤而已。那第二批我们的救护人员出来的中重伤，真正非常严重，就挤在那个地方根本就没有办法行动。所以为什么死亡人数会这么高，主要的原因是那个地方现场救护它一定有难度。这个普悠玛以前的那个事件，它是脱轨，它是散出去，所以摔出去怎么样，这个情况跟这个情况不一样。这个情况它是密在那个隧道里面，所以救援有极大的困难，而且它是挤压严重，所以为什么死亡人数这么多的重要的原因就是它挤压在里面，那么黑暗呢救出的困难。即使救治伤患，经验丰富的林俊龙也表示，现场的感觉就是非常的辛苦。曾参与救援两年多前的普悠玛翻车事件相比，普悠玛列车是脱轨散出去，而这一次则是车厢挤在密闭隧道内，加上车厢车体遭到严重挤压，隧道内又漆黑一片，更增添了救援上的难度。